为了纪念客家戏的文化家吴楚流过身50周年，客家戏团新竹县文化局含有吴楚流文化奖基金会也上访，筹备下组黑基派的记者会，宣布要用3年的时间来合作启动吴楚流全新出版计划，也总经费还有1800万元，而全面的熟悉吴楚流的作品，同时重新给教育团出版，安尼做黑味道而团客家文化家资金。客委会主任秘书廖竹培老新竹人中荣芬口的经共同打开吴楚流的作品，代表吴楚流全新出版计划启动。吴楚流老师到安尼两年后，佮读了系佮高兴50年，也系佮亚细亚古啊出版啊80周年的日子，所以今日啊有文化局、闹客家委员会、闹安尼吴楚流文学基金会三家单位。联合起来来出版，了解吴楚流的全集。总共这次大概投入了1800万，那针对他的全集的部分，到时候会出版有日文版、中文的，还有汉诗，所以内容的话会相当的齐全。那预计大概出22本。客家戏文学家吴楚流是一届跨语言、跨时代的作家，作品丰富，韩国的推翻、日本两体都有出版过众多版，为了为全集做得很完整，介绍各种的版本来考据老修正，还会查时尚的文章，部分重新翻译，对编辑团队来讲是动态的挑战。长篇小说、中短篇小说和散文，还有汉诗。我们大概分要编成3到4册，那还有他的评论，那还有一套资料卷，所以我们在这样的架构中，怎么把它编得好、编得美，是对我们是挑战的。新竹人政府给工会做该工作的线上该全集哈，你客家片皮非常肯定，来台里个支持哈，你分摊求商个经费，就希望讲，你重用到地方、到民间个力量哈，台企个强化，要关心加动物简单，咪动重要个一场工厂。新竹人文化局讲，吴楚流全集按顺的民国日报75年新年完成出版，前天人类是三届人景市图书馆为首创，希望下到民众都欣赏得到吴楚流的文学作品。下个新闻，王文耀新竹报道。